乔治经过一个宿营地，一只狐狸站在帐篷边，正呜呜地哭。你怎么了？乔治问。还不是因为我的睡袋，狐狸说，它掉到水坑里去了。要是我有一个温暖干燥的睡袋，那该有多好。别担心，乔治说着脱下了一只袜子，反正这袜子也弄得我的脚趾头发痒。狐狸钻进袜子里，哈哈，还真是一个非常舒适的睡袋呢。谢谢你，狐狸说。乔治继续单脚跳着走，边跳边唱道，你带给烧冻的长颈鹿做围巾，穿上给山羊的小船做船帆，皮鞋给老鼠一家做房子，袜子给狐狸做睡袋。可是你们瞧瞧我，我还是城里最漂亮的巨人。乔治走过一片沼泽地，一只小狗在沼泽地旁汪汪叫。你怎么了？乔治问。还不是因为这片沼泽地，小狗说，我想走过去，可是烂泥粘住了我的脚。要是有一条不这么泥泞的小路，那该有多好。别担心，乔治说着解下了他漂亮的新皮带，反正他也勒得我的肚子痛。他一面说，一面把皮带放在沼泽地里。哈哈，皮带铺成了一条干燥的小路。谢谢你，小狗说。这时刮起了大风，可是乔治满不在乎，他继续单脚跳着走，边跳边唱道，你带给烧冻的长颈鹿做围巾，穿上给山羊的小船做船帆，皮鞋给老鼠一家子做房子，袜子给狐狸做睡袋，皮带帮小狗过沼泽地。可是我的裤子一直掉到脚后跟，我成了城里最受冻的巨人。乔治一下子感到又冷又伤心，再也不觉得自己有多漂亮了。他站在风里琢磨着，我得回那商店去，再买一身新衣服。他拿定主意，转过身，单脚跳着，急急忙忙赶去那家商店。可是等他赶到那里，商店已经打烊了。嘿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乔治懊恼地说，可又有什么办法？他坐在路边，眼泪顺着鼻子流下来。现在乔治感到非常伤心，就跟刚才回家时遇见的那些动物一个样。这时他瞥见门口放着一个袋子，袋口露出的东西很眼熟。乔治仔细一看，我的袍子，他高兴地叫起来，我的宝贝袍子和凉鞋。乔治把它们一一穿上。哈哈，真是舒服极了，我是城里最温暖最舒服的巨人。他一边喊一边兴高采烈地蹦蹦跳跳回家去。咦，在他家门口竟然站着一群动物，长颈鹿、山羊、老鼠、狐狸、小狗。哦，原来都是他曾经帮助过的动物，他们给乔治送来了一大盒礼物。快来，乔治，大家说，快打开盒子看一看。乔治解开盒子上的缎带，里面是一顶用金纸做的美丽王冠，还有一张卡片。看看卡片上写了些什么，大家催促着。乔治把金冠戴在头上，打开卡片，卡片上写着，
你把领带给长颈鹿做了围巾，你把衬衫给山羊做了船帆，你把皮鞋给老鼠一家做了房子，你把袜子给狐狸做了睡袋，你用皮带帮小狗过了沼泽地。现在我们要送你一顶美丽的金冠，因为你是城里心眼最好的巨人。这顶金冠跟你的袍子和凉鞋最相配。耶！